学生时代的暗暗较劲。第1名小三，第2名丁丁，第3名毛毛。哎呀，一点挑战都没有啊！别得意太早，下第1名还谁不一定呢？是不是小白？恭喜丁丁当选班长，刘志当选副班长。帮我把名字换了吗？好嘛，点发了条，还手里呢。不行，那如果每个人都找我们换名字的话，那不是乱套了？周6我生日，你们来我家玩呗。哦，几点呀？晚上6点。The next day， 妈妈，这么美，又不是他生日。哎，丁丁，今天盛装打扮呀。哇，丁丁今天好好看。那当然，我家丁丁本来就美，穿什么都好看。妈妈，这是你的礼物，你才是今天的主人公。哇，谢谢小芬儿。这可是我们家祖传下来的呢。哇，你们家好有钱啊！这礼物一看就很值钱。是吗？还是对呀，这么特别来的。好，今天好好看，要不我们来拍几张照片吧。好呀。